谢谢。如果把他追回来，我再为他点一首歌。好。Hello。Hello， 你好，请问是吗？对，你是哪位？好啊，我这里是 Ring 为他点歌，我是今天的主播。有一位叫做的朋友在我们的点歌平台上面点了一首歌，还有一些留言要送给你的，请问你方便讲电话吗？可以啊。好，他想跟你说，之前我等了6年，依然都没有看到你的改变，也看不到你的在意，感受不到你的爱，所以决定了分手。放手不是不爱，只是我真的累了。但是最近突然又看到你为了挽回，突然之间改变了很多，仿佛看到以前刚刚那一个在一起时候的你。虽然很开心，但是同时也是很害怕。所谓的既期待又害怕受伤害，给我们一点时间吧，我等着你证明你依然是那个满眼都是我的你。好，这个就是他送给你的一小段留言，然后还有一首歌送给你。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，冷冷地看着你说谎的样子。这缭乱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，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，这样的放肆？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，和寂寞交换着悲伤的心事，对爱无计可施，这无味的日子，眼泪是唯一的奢侈。好，这首也是他想要送给你的一首歌。那请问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他说的吗？就想说，这六年的感情了，给我一点时间，去证明我真的还很爱他，所以只能用这时间来证明所有的一切吧，因为讲多真的做不了什么，只能用行动上跟时间上来证明所有的一切哦。你也看得出来，他其实也很爱你哦。对，是，所以不管怎么样啦，加油，真的加油。好，谢谢你。我觉得你一定可以的，加油。对，好，我一定要可以。好，那就祝你跟他能够早日的好好在一起。我不知道怎么讲了，不过意思是这样子啦。好，加油。好，谢谢。如果把他追回来，我再为他点一首歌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，加油。OK，拜拜。